同学们好，今天啊，我们继续学习《论语》第四篇第九句。子曰：“士至于道，而耻恶亦恶食者，未足与义也。”我们前面呢学过一句类似的话，啊，就是“君子食无求饱，居无求安，敏于事而慎于言，就有道而正焉。”吃饭呢不求太过饱足，居住呢不求太过安稳。做事要敏捷，说话要谨慎，对吧？遇到有德之士，遇到贤人，要向他学习来矫正自己的言行。如果呢，我们是士呢，他的志向放在修道上，放在学习上，他自然而然呢，放在内在的追求上，他自然而然就会降低对外在事物的关注度。注意力不在那儿，人的注意力毕竟有限，你怎么分配你的注意力，那么你就是一个什么样的人。衣食，对吧，都是人的最基本的需要，但是我们人在这个世界上好像不仅仅是说满足人的最基本需要，其实有的时候我们吃什么穿什么呀，住什么呀，有的时候有一个攀比心，对吧？买了这件衣服，有的时候你的有的要嘚瑟一下，对吧？穿这件衣服他还不满足，他还必须哎向别人展示一下，你看我这衣服是名牌，别人啧啧称奇啊，啧啧称叹，哎呀好衣服啊，怎么样，他才能内心满足，满足他的虚荣心。所以说这些衣食他不仅仅满足基本需要，他如果呢按照攀比心来讲，他是永远不可能满足的，对吧？你获得那点羡慕嫉妒恨，天不平啊，天不平你的欲望。所以说你看修道的人，他往往呢对外在的物质条件的需求要降低到最低，比如说佛教徒他穿百衲衣都是哎这个补丁拼啊拼到一块儿的，过午不食，一天两顿饭，中午吃完不吃了，对吧？出去化斋，今天能化上化上多少家，哎能吃别人施舍就吃，如果呢啊，化斋多少家，如果人家还不给就不要了。那么修道的人呢，他就是要降低外在的这个物质，对物质的一种依赖，追求啊内心的一种修养。所以说我们也其实我们日常生活也能看出来，我们学习也是修道路，对吧？就是修道就是修正道路啊。同学你看那个好好学习的同学，对吧，他往往呢不太注重吃穿，不是说他吃穿不好，他有什么穿什么呗，家里条件有这个条件我就穿点，哎，准备好了我就穿上，对吧？我不会过分的追求，哎，追求打扮一下呀，对吧？这顿不好我就不吃啊，我就厌恶啊。往往他注意力不在这儿啊，注意力不在，所以因为内心充足，我们知道这个东西不是装出来的。比如我们说废寝忘食，他怎么才能废寝忘食？不是我咬咬牙我这顿饭不吃，对吧？也不是说我是你真正的学习有心得，然后你真正的有所追求，你内心它本身就很自足，然后就会降低你对外界的敏感。比如说孔子，对吧？闻韶之后三月不知肉味，听了韶音之后，对吧，自己的这个味觉他都不敏感了，因为完全的得到满足了。所以说士至于道而耻恶亦恶食，绝非是装出来的，也不是强迫的，是他自然而然的就有一个反应，就是不耻于恶亦恶食啊，不是说他一定穿恶亦恶食，他是不耻于恶亦恶食，他不关心这个好的坏的，对他来讲都舒服啊，都好。所以说这个士呢，如果说他至于道，还他的心还被外界的事物所奴役和控制，那这个东西不足以跟他谈道了。这就是我们讲的道不同不相为谋。比如说在《世说新语》里边曾经讲过个故事，大家也比较熟悉啊，就是割席分坐的事情。说管宁和华歆两个人在园子里啊一块除草，两个人在以前学习阶段，
后来这个华歆还做曹操手下的啊官员。那么两个人呢在园子里边除菜啊除草。这时候呢地锄子锄子从地里边呢哎刨出一块金子来。这管宁呢一点都没在乎，就把这金子跟那个土一样就锄继续锄。华歆呢哎就把这块金子拿起来看了看，然后呢才扔掉。你看这就是自然反应，不是说管宁装出来的，管宁真的不注意，他的心不在这儿，对吧？除草就是除草，我对金这个东西不敏感，对财富不敏感，但是华歆明显不信。然后有一天呢，两个人又在一个席子上在那读书，突然听见外边特别热闹，有乘着这个好的车啊车队然后从他门前经过。这个管宁呢读书如故，一点不影响，我继续读我的书。华歆呢哎把书赶紧放下跑出去去读了，哎去看了啊，看一看看热闹。然后这个管宁呢哎拿把刀把自己这个席子就割开了，我不跟你做朋友了，对吧？割席分坐，你不是我的朋友，我们的志向不一样。所以说呢这个故事正好也印证夫子讲的“士至于道而耻恶一恶食者，未足与义也”。用一句话概括：修道者不关心吃穿。